大学里说，欲齐其家者，先修其身。修其身是指提高自身各方面的修养。这句话的意思是说，要想治理好自己的家族的人，一定要先努力提高自身的修养。无论是齐家或是做事，古人凡有所作为的人都非常重视道德修养。诫子书是诸葛亮为告诫儿子成为有高风亮节、真才实学、对社会有贡献的人而写的一篇短文。这篇文章将德育和智育看成相互联系的统一体，提出不修养品德就没有远大的志向，没有远大的志向就不能勤奋治学，不勤奋学习就没有出色的才干。反之，追求安乐，涣散意志，随着年华的消逝，无用事的才能，终成穷酸，悔恨也来不及了。他在这篇文章中这样说：夫君子之行，静以修身，俭以养德，非淡泊无以明志，非宁静无以致远。夫学须静也，才须学也，非学无以广才，非智无以成学。淫慢则不能励精，险躁则不能致性。年与时驰，意与日去，遂成枯落，非守穷庐，将复何及。颜氏家训中则特别提到作者自己在成长过程中运用内省加强道德修养。我们颜氏的家风家教一向整肃严谨，从前我在童年的时候便受到熏陶和教诲，常常跟随两个哥哥早晚前往父母住处问寒问暖，行步端正，言语稳重，神色安详，毕恭毕敬，宛如朝见威严的君王。父母则以善言相劝，询问我的喜好和志向，并及时指出我的短处，表扬我的长处，态度恳切感人。不幸我刚到九岁，父母便双双亡故，从此家道中落，亲属离散，一个大家庭顿时变得冷冷清清。仁慈的兄长培养我长大成人倍尝艰辛，但他们对我仁爱有余，威严不足，因此对我的教育不够严格。尽管我曾经阅读了《礼经》和《春秋》三传，也稍稍喜欢写点文章，但因为深受周围世俗之人的熏染，所以常常随心所欲，言语不知深浅，对仪态容貌也不注意修饰。到了十八九岁才稍稍知道对自己加以约束和磨练，但习惯成自然，因此也难以一下子完全改掉。直到二十岁以后，大的过失才少犯了。因为我的内心常常和口头相斗，习性常常和情感相争，夜晚回想白天，发现早晨说错了话，今日反思以前，后悔昨日做错了事，常常自己可怜自己从小失去了教诲，以至于到了这种地步。追忆自己往日的所作所为，令人痛心疾首，难以忘怀，并非像古书中的教训那样过目即忘。一个人的名声和自身实际的关系犹如物体和影子一样，如果德才兼备，那么他的名声一定非常好。现在有些人不知道加强修养，却企图在社会上有一个好名声，这就像自己身材不佳，却希望看到自己美丽的身影一样。高明的人从根本上忘记了对名声的追求，中等的人希望通过立身行事求得好名声，最差一等的人则去窃取别人的名声。无意追求名声的人，其言行通常合乎道德的规范，而对名声不感兴趣。立志追求名声的人，
注重自身修养，谨慎行事，而且总是担心不够荣耀显赫，对名声自然不会轻易谦让。窃取名声的人，外表假装厚道，内里奸诈，而且时时都想沽名钓誉，其名声自然不是以正当手段得来的。中国传统文化对于读书历来极为重视，认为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都离不开读书，不读书的人往往愚笨贱鄙。在《颜氏家训》中，对于如何读书有集中的论述。自古以来，圣明的帝王尚且需要勤奋学习，更何况凡夫俗子呢？这种事例在经书史籍中俯拾即是。凡是士大夫的子弟，从几岁以上没有不接受教育的，读书多的学习《礼记》和《春秋》三传，少的也读过《诗经》和《论语》。等到成人结婚的时候，身体的发育已近形成，此时的智力开发更需要加倍的教育诱导。有志向的人能自我刻苦磨练，终生研读经书，功成名就；没有操行和志向的人便从此自甘堕落，成为一个普通人。人生在世，应当有自己的专门职业。农民关心耕种收获，商人注意金玉布帛，工匠致力于器物的精巧，艺人专注于技艺的提高，武将惯于弯弓骑马，文人喜欢讲习经书。当今士大夫中，多数人耻于种田经商，也瞧不起工匠和艺人，而让他们拉弓射箭，力不能穿透铠甲，提笔写字仅能写出自己的姓名，终日满足于酒足饭饱，浑浑噩噩，日复一日，年复一年。有的人因祖先余荫获得一官半职，便心满意足，完全忘记了修身学习之事。等到发生了吉凶大事，需要权衡得失，便糊里糊涂，如坠云雾之中。在饮宴集会场合，别人谈古论今，吟诗唱和，他自己却口色无语，只能默然低头，这都是懒散和消沉的结果呀。有志之士看到这种情况，也会为他感到羞惭，恨不得代替他钻入地下。这些人为什么甘于懒惰几年，却是自己终身蒙受羞辱呢？当初梁朝鼎盛时期，贵族官宦子弟大多不学无术，以至于当时流行这样一句话：上车不落则著作，体中何如则秘书。这些人身着暖和的衣服，胡须刮得干干净净，涂脂抹粉，乘着长檐车，脚蹬高齿机，坐着方格椅罗坐褥，斜倚着丝线织成的靠枕，身边摆放着各种玩赏器物，从容地进进出出，远远望去宛若神仙下凡。科举考试，他们雇人代答，出席三公九卿的宴会，又请人作诗，此时的神态风度俨然豪爽之势。但侯景之乱以后，朝廷改变了制度，选拔官员不再像以前那样任人唯亲，当政掌权的官员中也见不到过去的党徒了。再看那些贵族子弟，自身没有才学，对社会也就毫无用处，虽身披粗衣，但并不怀玉，失去了高贵的地位，露出了本来的面目，茫然如枯木，不知所从，又如浅水将近，干涸见底，辗转于战乱之间，倒闭于沟壑之中，此时此刻简直像奴才一般。而那些有一技之长的人则能随遇而安。自侯景之乱以来，被俘虏的人随处可见，
那些出身低下的人，只要知道读读《论语》《孝经》，此时便能为人之师；而那些出身高贵的人，不懂得书读奏记之事，仍然免不了要去耕田养马。如此看来，怎么能不自我勤勉呢？如果常常饱读百卷诗书，就永远不会受人奴役。掌握六经的要旨，遍涉百家之书，即使不能增加自己的德行，促进风俗的好转，也算是有一技在身，能够赖以为生。父母兄弟不能够终身依赖，国家和故乡也不能保证永远不离开。一旦流离失所，便无人依靠，只能自己照顾自己了。俗话说，积财千万，不如有一小技在身。各种技艺中容易学习并能使人高贵的，就算是读书了。世人中，不管是聪明的人还是愚笨的人，只知道广交朋友，多见世面，却不肯读书。这就好比想吃饱肚子却懒得去做饭，想穿着暖和却不想去做衣。读书人能从书中知晓自伏羲神农以来天地宇宙间出现的人和事，领略人们成败好恶的道理。这种本领天地无法隐藏，鬼神也难以掩盖。屈原的《荀子》书也是劝勉儿子立志奋发向上，潜心读书，孜孜不倦。只要不自甘落伍，就会像祭朝阳的钻燧之火那样给人们带来温暖，就会像挥扇子之风那样续吹拂大地的风，驱赶人们的闷热，成为有益于人们的有用之才。并教诲儿子读书和做事既要凝神静思，专心致志，又要境界高，心胸广，尽心勇为，不患不能成功。积年积弱冠，怯懦无为，于事情毫不安恋，身为而忧之。男子昂藏六尺于二夷间，不奋发雄飞而挺两翼，日延岁月，逸居无教，与鸟兽何异，将来奈何为人。慎勿令亲者怜而恶者快，兢兢业业无待夙夜，临事需外明于理而内决于心。至于颜氏家训，则更是把学问之事作为整个家训的重心。文中认为，读书求学本来为的是启迪心智，开阔视野，从而有利于自己的行动。读书求学对不是奉养父母的人，就是让他们知道古人如何顺从父母，对父母和颜悦色。当父母有了过失时，也会平心静气地规劝，并且不怕辛苦，再三进谏，从而使他们心服口服。对以往的不孝行为感到惭愧，并亲自去做。对不知侍奉君王的人，就是让他们知道古人如何恪尽职守，不僭越，不犯上，危难之时挺身受命，不忘忠心进谏，以有利于国家，并由此激发他的忠君报国之心，使其效仿古人。对一向骄奢淫逸的人，就是让他们知道古人如何恭敬、勤俭、节约，从而使其自食其力，并以礼为做人的根本，以敬为立身的基础，悔过自新，有所收敛。对一向贪婪吝啬的人，就是让他们知道古人如何重义轻财、清心寡欲，不过分富裕，救济穷苦之人，从而使他们幡然悔悟，施舍钱财。对一向强暴蛮横的人，就是让他们知道如何谨慎克制，宁柔勿刚，忍辱含羞，容纳贤人，从而使其对自己的行为万分沮丧，然后变得温顺起来。对一向胆小怯懦的人，
就是让他们知道古人如何看透人生，知晓天命，并且为人刚毅正直，言而有信，通过正当途径祈求福祉，从而使其自强奋发，无所畏惧。以此类推，任何事情都是如此，即使不能完全做到古人那样，也起码不会像以前那样过分了吧。通过学习所掌握的知识，落实到行动上，没有不成功的。